去那洞里面。哦，你看他喜欢爬，他喜欢爬，这个有写。他要跑去那个洞里面。哎呦，这个看得很清楚哦。他不要进去啊，要他进去。上面，要上去上面，你看到？你看这边有，他在上面，这边也有，你看他怎么下去？看他怎么下去？这边也有。你看，他这样硬件下来了。再下去。哎呦，他也是喜欢那躲在洞里面哈。比较安全啊。大概到里面睡觉了。才被换抓着，不会被冻死。